你头上怎么冒火了？桑小小，你踩到我的脚了。老大，我错了。你不该叫风小小，该叫笨小小。哇，这茶真香呀。没错没错。我最近看书中说茶是非常好的保健饮品，中国的茶文化源远流长，在整个地球都相当有名。现在中国特别有名的名茶有西湖龙井、黄山毛峰、安溪铁观音等等。我们现在喝的就是龙井茶。你这个书呆子什么时候变得这么有品味了？人家一直很有品味。哇，好喝。博士，快停下，我们受不了吗？亲爱的五行蚂蚁，博士，你怎么突然出现了？我已经改良了和地球的通讯系统，现在我们可以更好的进行沟通了。怎么样，不错吧？博士，你别扭了，谁知道你身材好吗？这次是代表正义的异系小灵珠出现在印度的泰姬陵的灵顶上。泰姬陵是印度知名度最高的古迹，它被誉为完美的建筑，楼梯采用了纯白色的大理石，加上玻璃宝石镶嵌其中，看上去美轮美奂，简直是世界艺术建筑的一个奇迹。那还等什么，赶紧出发吧。走。看看博士给我们传递了什么交通工具。难道我们要坐龙船去泰姬陵吗？大家别紧张，这艘博士发明的降龙船是能飞的。放心吧，没事的。哇，好高的船啊。笨蛋，有什么好羡慕的？这次我们也有秘密武器了。老大，你又发明了什么新东西了吗？走，我们回厨房。老大，这是什么？这是我改造了 N 次的千手机甲，威力巨大，超乎想象。哇，听上去好厉害呀。当然了，我身为布兰星最伟大的科学家，这台机甲就是我实现梦想的见证。不说了，我们赶紧出发吧。大家系好安全带，咱们来一个完美的降落。好疼！我是发明的东西每次都要出问题。改造后的龙船好像更恐怖了。真是危险的小龙船，一点都不好玩。大家快看，是小灵珠。让我来，烈火燎香！呀，金彤彤，好好保管，放心吧。天才驾到了！哼，最不想见的人又来了。没错，见到你们准没好事儿。少废话，赶紧把小灵珠交出来。
哼，你别妄想。我发明的牵手机器人太厉害了。你别得意，五行召唤，战斗吧，力量的源泉，黄金骑士。看我的宇宙第一霹雳大闪电！我的神尊机甲！唐唐唐，交出小灵珠！那是不可能的！金彤彤，不要怕雷阵阵的威胁，千万不能交出小灵珠！一定要保护小灵珠！对，小灵珠最重要，我们会坚持到底的。就是，大家团结一致，什么都不怕。没错，我们无论如何也不会把小灵珠交给你。硬的不行，只好来软的了。金堂堂，我知道你是深明大义的，只要你交出小灵珠，我就给你超级大力丸，让你变成全宇宙的大力士。这不是你一直以来的梦想吗？我不稀罕，雷震震，你别妄想了。我们会坚守一行，团结一致，宁为玉碎，不为瓦全，绝不做违背信义的事情。鲁大，你看，金图图身上在发光哎！胆小鬼，升级了又怎么样？看我的厉害！让你瞧瞧我的终极必杀，千手合一！哼，我新的机甲绝不会在力量上输给你的！嘿，啊，嘿，巨人之锤！下次的小灵珠一定是本电台的！哇，金彤彤，你真棒！哇，金彤彤的机甲好帅呀，闪闪发光，不愧为金骑士。集齐了异系小灵珠，做得很好。只要大家坚守异系，毫不动摇，不要轻易放弃，最终一定会成功的。孩子们，继续努力完成任务，返回布兰星。好嘞，好嘞。如果不是金彤彤的机甲升级，我的牵手机器人又怎么会输呢？你还吃？还没吃饱呢。红色拼不出来啊！你玩好久了，试试拼蓝色吧。你们在干什么呀？我们在玩魔方，这是人类的游戏。只要把六个面全转成同一种颜色，就算赢。这还不简单？我10秒就能搞定。不可能！有本事你来试试，试试就试试，谁怕谁呀？把每一面变成同种颜色，很简单嘛。我开始啦！土豆豆就会吹牛，他太小看魔方了。完成了，怎么样？真的是10秒耶！咦，怎么掉色了？好呀，原来你耍诈，直接涂上颜色。你们又没说这样不可以，反正我赢了。看来智商最高的人就是我了。虚假的胜利，
只会耍小聪明。你们羡慕我赢了而已。大家好。博士，你快来给我们评评理。没时间了，代表正义的异系小灵珠出现在中国的鸟巢，五行飞龙号已经传送过去了。是那家五行飞龙号。我早就想试坐一下了，快出发吧。大家上来吧。哇为梦想出发！哇！他们终于开始行动了。幸亏我偷偷接收到了博士的五行飞龙制造图纸，发明了这台更厉害的双翼魔龙。方小强，赶紧出发！是。这就是鸟巢，2008年北京奥运会的主场馆。由于整栋建筑的互相支撑，外观看上去像树枝支撑的鸟巢，才因此而得名。这里可是全世界运动员实现梦想的地方。哇塞，我也好想参加。嘿，如果让我代表中国参加奥运会，我一个人就能把所有金牌夺到手。你太小看奥运会了，金牌梦不是一个人就能实现的，它需要所有人共同去奋斗。你们别闲聊了，快去执行任务吧。快看，小灵珠在那里。你们这些小喽啰快闪开。快追。哎呦，已经冒烟了。大家抓稳了。快走，去找小灵珠。别跑。大家跟着我，我们选择最近的脊梁上去。博士以前给我们的强力磁铁终于派上用场了。这边走，这条才对。铁命就是了，这次我们肯定可以拿到小灵珠。雷震震他们是个危险，我要想办法阻止他们。飞船润滑油，雷震震，你们快点追上来吧。还差一点点。怎么走下坡路了？不对，我们走错了。雷震震，竟然让他们逃过了陷阱，算你们走运。小灵珠到手了，我们赶紧离开这里。走吧，别让雷震震他们追上来了。等等，别跑那边，那边有。看我的，抓住了，别晃啊。好重啊。小灵珠掉下去了。看来小灵珠命中注定是我们的了。可恶，谁这么缺德，竟然在这里放油。这个是我。什么？是你？我本想捉弄雷震震他们，没想到。土豆豆，你这种单打独斗耍小聪明的做法，只会把事情弄得更复杂。只有发挥团队的智慧和实力，才能夺取最终的胜利。我错了。糟了，小灵珠要被雷震震抢走了，怎么办？土豆豆，你玩过笨猪跳没有？
我们一起来玩吧。笨猪跳。哦，我明白了。五行召唤，点亮吧，诚信的光芒，大地巨人。哎，弹吐飞索，嘿，哈，我来啦！小灵珠是我的。不好意思，小灵珠，我先拿走了。木吞吞，我跟你没完！大家快掩护木吞吞！幻灵水炮。飞岩粘土，这种小玩意儿我才不怕呢。这些泡泡上可有我的粘土啊。怎么会这样啊？老大，我来救你。下次小灵珠一定是本天才的。关键时候还得靠木吞吞的办法。对不起，给大家添麻烦。我总喜欢耍小聪明，上次玩魔方也是靠这个来欺骗大家。只要你认识到错误，我们就不会怪你的。对，只要我们齐心协力，再厉害的魔方我们都能一起破解掉。五星蚂蚁又拿到了一颗小灵珠。你能有一丝不是的吗？这是身为君王的自我。